我看，今天不躺地了，来，放吧，谁要来？哟，今天风可不小啊，俺们话。木木，今天风大，你稍一等哈，我给你做一个阳光大暖房，行不行？你先搁这暖和暖和。阿燕，哎，你帮帮忙。好嘞。你能让开不？能不能让开站就来？你看，你的阳光床我已经给你做好了，这样你搁里边睡觉就不会再怕风。走，阿燕，给默默喂药去。你看他又困了。